好歌声如此多彩。银行在江西，严刑将军地，不气馁蒙古眼绝卖一生贵州一垮。弯腰鞠躬走向前，老少爷们听我言，今天别的咱不表，听我唱段打工难。大把的桥小板台，莲花老是张口来，有道是人间正道是沧桑，最苦的打工在他乡。打工的日子怎么样，听我的节奏给您唱。告别了妻儿和爹娘，背起了包裹和行囊，急急忙忙城里走，不知道工作有没有。没有技术没文化，没有那工厂让留下，工作难找空惆怅，摸索在都市里流浪。眼看那钱包成空囊，没钱吃饭的饿肚肠，没钱绿色去租房，夜夜住所大街上。找工作都不如意，只好那打工在工地，工地的活脏又累，尝尽心酸的滋味，顶着烈日太阳晒这个搬过来砖块背沙袋呀。干到了日落天已晚，躺到了床上难和咽，浑身上下关节疼，做动的滋味难形容，疼到了半夜入梦乡，早上六点就起床，这个匆匆忙忙吃过饭，还要来接着把活干。爬上高高的脚手架，心里的嘀咕自害怕，高空作业真危险，不敢来往下看一眼。为了能够赚到钱，再苦的再累也不谈，天天加班到很久，没有那假日和双休，晚上住宿见一晃都是那地铺在地上。见一晃里脏又烂，车子的都在这里边，一个屋里几十人，密密麻麻一大群，汗臭的加上脚臭味，熏得的半夜难入睡，吃了伙食真是来，经常的整磨就咸菜，好不容易吃炖肉肉，白菜里边个炖骨头，辛辛苦苦干一年，这个黑心的老板不给钱，不给的工钱没人管，只好在跳楼去维权。农民工是真可怜，提起来打工累连连，为了妻儿和爹娘，也想来赚钱买套房，妻子父母在身旁，孩子城里把学上，房价太高梦一场。所有的计划全泡汤，后悔没有的把学上，四处打工和闯荡，太阳不出去工作，半夜的三更进被窝。打工的苦打工累，打工的简直活受罪，最苦最累的农民工，省吃俭用把钱挣，辛辛苦苦干一生，到老落下个一身病，听我唱这个莲花表心声。听我莲花表心声，多多的关注农民工，这个农民工为了可怜的那个薪水，每天忙碌不到天黑，可叹老板心太脆，保安想我